师傅，那刚才那个真的是瑞秋的话，那咱们岂不是让他遭罪了？要真是瑞秋，他一定有办法逃跑的。师傅，看来我们今天要倒霉了。没想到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啊。公子，这光天化日之下的，你想干什么呀？哎呀，这位姑娘，你说我这块随身的玉佩怎么会到你这儿呢？难道是我亲手送给你的？俩狗东西还栽赃陷害我。公子啊，原来您是这块玉佩的失主啊。我刚刚看到二人往那边去了，然后地上便落下了这块玉佩。我本来还想追上去把玉佩还给他们的，没想到抬头他们就不见踪影了。姑娘，要不我们换个地方聊聊啊？公子，我可是有夫之妇了，这要是让旁人看到，会让我家相公落得坏名声的。那我们就找个没人的地方聊聊。哎，放开我，大哥！你这是一个良家妇女能有的身手？公子，我跟我家相公就喜欢舞刀弄枪，你管得着吗？嘿，我你，哎呀！糟了，咋这个时候就发作了？